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官方在昨天发布了下一次更新版本的抢先看影片。那刚好昨天有提到新的剧本啊，我去搜索了一些资料，整理了地图之后，才在今天发布影片跟大家说明。所以根据官方的公告，这一次新的剧本是有6个阵营了，包括火、土、风、水、木、光，再来就是关卡还有地图的走向。这个地图居然有10个门口，这么多。然后它的地图分布呢，其实有一点类似像奥尔良之围，但是是多区块的奥尔良之围，但是又有优先指定你必须要跟哪一个阵营先战斗。这里我做个例子，就比方说关卡4的位置，你们可以发现到只有火阵营跟土阵营连接，风阵营在关卡4只能面对到水阵营，木阵营只能在关卡4面对光阵营而已。就是说关卡4是没有的选择的，你只有一个方向可以走出去而已。不过还是一样，关卡4这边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就算没有拿下第5区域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接着来到了关卡5，没有想到小温泉我们也是需要去争夺了。在以往的地图，多数的征服赛季剧本呢都是不需要去争夺小温泉了。说实话这样子会比较麻烦呢，因为它大温泉在外面，小温泉在里面。如果我们要去泡小温泉的话，我们又要飞程回去关卡5，然后大温泉开放的时候又必须要飞回出去关卡7，而且这个地图的区块又这么多，所以我觉得如果报名这个地图的话，我们需要用到的圈层应该还蛮多的。重点是我们一直要随时霸占这位置。不过当小温泉开放的时候，跟你们一起争夺的就是在你们阵营隔壁的阵营，会跟你们一起争夺小温泉。在小温泉开放了之后，到关卡6，关卡6是属于一个安全区，就是每个王国进入到这里面之后不会发生任何的战斗，大家就在里面建旗帜做准备，然后等到关卡7开放打大温泉。接着轮到关卡8开放的时候，才是跟你们隔壁的阵营面对面的实战。像之前都是打小温泉而已，从来没有面对面战斗过，所以在关卡8开放的时候，你们就会面对面战斗。然后有没有争夺下这个区域呢，也是不会影响到你们能不能够进入到皇庭，就是会缺乏了6等级的一个建筑物。然后等到关卡9开放的时候，就是大乱斗了。那你们可以看到关卡9外面的地图设计呢，其实有一点像奥尔良之围，也就是说能够进入到这个区块的阵营呢也是有限的。这里我从地图看下来呢，就是上面4个阵营，又或者是下面4个阵营能够进入到这2个区块，也就是说中间的光阵营跟风阵营啊，其实两边都可以进入，但同时间也会变成光跟风阵营的困扰，就是你们可以发现到他们的门口呢都是在角落，就是旁边那边走进去了。然而上面跟下面阵营呢，他们只能选择一个方向而已，就比方说火跟土阵营，他们就只能走去上面的那一个区块，然后木跟水阵营他们只能进入下面的这个区块。虽然他们只能进入一边而已，但是他们的门口呢多数都是从中间又或者是偏中间一点点就可以进入了。所以如果真的发生战斗的话，他们会相对来说比较有利一点。所以也可以说变成默认一个现象，就是如果要外交的话，最好是分成左右合作，就比方说火光木阵营合作，土风水阵营合作，在上下这2个区块发生了大乱斗之后才会进入到皇庭，但也有可能会在这上下2个区块已经战斗结束了。当然如果允许的情况下，就是双方一人拿一边就会更好，然后双方都会有3个关卡石，然后大家全部都可以进入到皇庭里面战斗。但是这个地图的皇庭呢也是有一点小，所以我估计在皇庭那边就算是发生战斗呢，应该也是会在很短时间内就结束了。这个地图区块设计到最大的就是在关卡4外面，也就是第5区，我不知道为什么设计到这么大个，因为在关卡4开放出去的那个第5区域呢，就只有2个阵营的人在战斗而已，所以它放这样大个是为了什么呢？ OK， 那么地图的讲解就已经说完了，现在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剧本里面的特色。首先是军团科技，那我看到军团科技呢，早期呢都是一些采集啊，又或者是打野蛮人，就先从发育开始，后期就会加入一些治疗相关的内容，节省加速啊，防御力提升啊，又或者是可以获得更多的东西。到了后来才是我们战争的科技提升，可能是一些伤害提升，又或者是防御攻击生命提升都有可能。不过我看到最后一个图标，感觉是旗帜建造的速度提升，有可能你在提升了这个技能之后，我们进入到皇庭或者进入到关卡9的时候，建旗速度就会比较快一点。
下一个就是兵种精进，你们可以理解为 T6， 但是只有在这个剧本里面才会有的 T6， 在你们选择了之后就会变成你的精英部队。这个会随着编年史又或者是军团科技来解锁，解锁之后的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然后你们就可以选择一个技能，像是骑兵，它其中一个技能就是可以隐形，不是战斗的情况下可以进入5秒的隐形状态，如果在隐形的状态下受到任何伤害就会现身。但相反的，如果是主动进入战斗状态的时候，就会立即获得700点的怒气，就是马上出来打你一刀的那个效果。而且各位也不是不知道，骑兵还有一个贞德，还可以连续丢2次技能，这一招只能说太过阴险了。另外一个技能就是冲锋，在没有进行基础攻击的部队，每1秒的行军速度都会提升 10%， 最多可以提升 100%。当速度提升到上限之后，就会进入冲锋状态，主动发起攻击时会主动冲到敌人的面前，然后造成一次2000的伤害。但是造成冲刺伤害之后，它的那个行军速度提升就会消失。最后回格，每次基础攻击有 100% 的概率对目标造成一次直接伤害，伤害系数2000，冷却时间10秒。就这3个技能呢，有3个不同的用处。就比方说，第一个可能是专门去扫田用的，第二个可能是你的城市真的很远很远，你想要快速的抵达目的地，就可以用第2个技能。第3个技能就比较适合在我们真正打大团战的时候使用，会比较适合。步兵方面就有开启护盾吸收伤害，造成的反击伤害提升，让自己跟敌方部队都没有办法受到其他部队的伤害增益减益效果，只有其中一方被打死了之后才会终止这个状态。还有治疗效果2000，就是说步兵还是走回坦克的路线，负责去扛伤害，拿1命换你1命。工兵部队就是负责输出，还有给敌人 debuff， 只要对方损失 1% 的兵力，受到的伤害就会提升 4%。释放主动技能之后，自身的部队在接下来10秒内技能伤害就会提升 5%， 最多可以叠加10层，在叠满之后还可以回血。最后一个更加夸张，还有 AOE 效果，3个目标伤害系数1000，所以工兵就是保留了它的输出 debuff， 还有它的大范围攻击。那为什么官方会这样子设计呢？也是我说出来的，因为我有说过这一次我参加不列颠之王呢很惨因为我是全骑兵玩家，但是不列颠之王里面只有工兵跟步兵提升，骑兵是完全没有提升的。我就跟他们反映了这一点，可能是因为这样子，所以他们就设计了全部兵种。最后还有工程车，远程的攻击范围更大了，天哪！而且还有 AOE 3个目标，重点是这一次的远程可以攻击据点了。正常的远程呢是不能攻击据点的，你们知道吗？不能打城市，不能打据点。不过远程攻击建筑物呢是攻击它的耐久度而已啦。下一个不需要转换远程形态，就可以直接在原地那边远程攻击最后就是额外造成一次远程直接伤害，伤害系数1500。下一个就是全新的圣庭玩法，在这个剧本中，圣庭不是跟着编年史开放的，而是进入失落之地之后就会马上开放，只会有2种状态，争夺期跟保护期。被军团占领之后就会获得军团占领等级，占领等级会随着时间慢慢增加。如果军团不再占领的时候，占领的等级也会被保留，不同的等级也会有不同的争议提升。但是如果你没有占领之后，不代表说你这些争议会不存在，依然还会保留，但是跟着你的军团占领等级。就比方说你已经3等级了，它就会保留着10% 的治疗速度，还有 10% 的医院容量。圣庭争夺的时间会持续4个小时，保护期8个小时，保护期状态就没有办法被攻击。在这一次的地图中，总共有4种不同争议的圣庭。如果你的军团占领了多种类型的争议的时候，它只会选取最高的，就比方说有攻击力提升，又或者是治疗速度提升。但是如果你的治疗速度提升的等级会比较高的话，它只会拿治疗速度提升而已。根据官方分享的图片来看呢，最多只能提升到5等级。那么新的剧本就暂时先介绍这里了，因为这一次更新版本的内容还蛮多的。在我看了之后，我觉得这一次的剧本感觉还行啊，没有太多花里胡哨啦，还可以接受。主要是这一次的剧本内容大家都有的提升呢，有包括军团科技全部都是一样的，不会像奥尔良之围啊，又或者是某一些地图这样子我有花钱跟没有花钱差别会很大。而且我觉得这一次的兵种提升还蛮不错的，对我展现了4个兵种的特点。只是我个人不太满意那地图的分布，区块真的是太多了。
至于各位在看了新的剧本之后有什么感想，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以上就是本期内容，我们下个影片再见。